一个人的气质里藏着他读过的书、走过的路和爱过的人。亲爱的你，欢迎来到听书阁，我是林野。喜欢节目的话，可以来 YouTube 收看我们的最新视频。今天要和大家分享的文章是《聪明的女人擅长聊心》。爱情有时候是一场游戏，懂得策略的人更容易通关。而有一种聪明的女人，之所以能够牢牢地把握住男人的心，其实最擅长的是聊。聊是一种蜻蜓点水般的感受，好似湖面上突然有树枝，把原本平静的水面掀起阵阵的波澜。水面有时候静止，有时候有波动，才更令人好奇和憧憬。就如感情一样，新鲜感总有一天会被日常的平淡取代。这时候能够撩起水花的女人，必然会让男人再次感受到心跳的感受，再次重现小鹿乱撞般的场景，感受到平静生活中的新鲜感。聪明的女人都知道，一成不变的感情是没有魅力可言的。要想时刻让对方感受到自己的魅力，就要让他的心再次动起来，重新的唤醒活力，认识眼前不同的自己和不一样的感情生活。一，拥有自我，有所保留。步入爱情之后，有些人开始围着对方转，每时每刻都和对方在一起，把自己的一切都和对方分享。可是久而久之，对方发现真实的你并不似当初初识时那般美好的时候，往往会落荒而逃。阿飞和未婚夫同居之后，每天同住在一个屋檐下，两个人的生活重叠在一起之后，阿飞发现好像少了一些当初的激情。于是阿飞决定改变。从前每天晚上阿飞都会早早回家帮男友做饭，而现在的阿飞下班之后会去瑜伽馆练普拉提，还结识了一群好友在周末聚餐办沙龙。每天早上阿飞也不再准备早餐，反而早早的起床跑步，然后直接去上班。久而久之，阿飞的身材和状态越来越好，男友也对他的生活产生了好奇，总是想要和阿飞在一起，可是都被阿飞婉拒。但是这样并非没有影响两个人的感情，男友对他反而越来越在意。这就是聪明的女人，知道用自己的方式去撩拨男人的心，让对方对自己产生好奇，从而萌生新鲜感，同时也将自己塑造成为了更好的人。聊心于无形，把感情也营造得越来越好。虽然我们在祝福爱情时会说永结同心，但并不是说两个人之间就好得成为一个人。因此女人在婚姻中不要过多的侵犯男性的领地，同时还要保证留给自己足够的空间。很多女性都觉得应当在爱情之中全心全意的毫无保留的付出，如此才能赢得对方的真心。但事实恰恰相反，如果全毫无保留的付出，反而更容易在整个过程迷失自我。因为当你全心全意的投入时，会希望男人也是同样的对待他，所以会希望每天每时每刻都知道对方的行踪。这样子只会让男人远离，唯恐避之不及。作为男性来说，他们更希望自己的另一半能够有自己独立的空间、自己的工作和事业，同时能够建立起自己的兴趣爱好，具有自己的社交圈。这样他们可以在彼此相互独立的过程中找到自己的兴趣，也可以在共同爱好中一起享受生活。总而言之，两个相爱的人需要互相重叠，也需要空间，只有这样爱情才能更好的保鲜，才不会在短时间内让对方感到厌倦。婚姻是另外一种合作关系，是男女双方之间的一种相互关系。这个合作过程是否会融洽，需要看双方在前期的磨合，以及彼此之间相处的最舒服的方式。幸福的婚姻都是相似的，
而不幸的婚姻各有各的不同。所以如果想要找到幸福，我们必须要保持自我的独立，留给对方有足够的空间。二，欲擒故纵，让他离不开你。女人都有需求感，在想要和对方诉衷肠或者是想要陪伴的时候，如果对方不在，那会令人非常的失望。可是如果女人充分地暴露自己的需求感，就会让男人有一种你没有我不行，或者是你离开我就过不好的错觉。这时候聪明的女人要达到自己的目的，也就会用到欲擒故纵。想要达到自己的目的，就先要若即若离地对待对方，好像有时候很需要对方陪伴，有时候却又将他推开。其实在心理学上有一种逗猫效应，科学家用三只猫来做实验。第一只只要人类出现就会给食物，第二只人类出现了也不给食物，第三只时而给食物时而不给。之后科学家发现，第一只猫已经习惯了人类给的食物，有种恃宠而骄的感觉。第二只长期得不到食物的猫郁郁寡欢，没有了热情。而第三只猫每次人类出现都会非常的激动，因为它不确定会不会得到食物。其实这也是一种撩心，把对方弄得心痒痒，撩动对方将他的眼神全都放在你的身上，这就是聪明女人的智慧之策。三，温柔中的锋芒。温柔是女人的特质，也是吸引男人的魅力法宝。但是一味的温柔好像一年四季都处在春天，没有酷暑和严寒，也会让人有种温水煮青蛙般的疲乏感。温柔虽好，但是时间一长却会被一些男人认为是没有自己的风格。所以有时候温柔中带点锋芒，也让一年中不只有春季才显得缤纷且有趣。在电视剧《甄嬛传》中，甄嬛前妻就是一个温柔的人。在宫中性情温顺的人有很多，可是他却不是只有一味的温柔那样简单。在祺贵人用装病来争宠的时候，甄嬛不再温柔，反而赏了一壶没有煮熟味道也不佳的糙米薏仁汤给他，用这样的方式来遏制宫中恃宠而骄的风气。皇上知道了以后，对甄嬛的干法也有所改变。从佛寺回来的甄嬛似乎比往日更识大体，温柔之中更带了一丝锋芒，让皇帝更加的想要了解他。由此可见撩心的作用很大。其实每个人都能打好这场游戏，运用欲擒故纵来成为令男人念念不忘的存在。保留一些自我，不要将自己毫无保留地拿出来，留一些悬念，也给对方一些探索的欲望。感情也许会变淡，但是聪明的女人却懂得用撩心让爱拥抱青春。 Papi 啊，我觉得我最近越活越粗糙了。你哪有？真的，你看我口红只有 CPB 的，薄薄只有香奈儿的，衣服只能买点 Burberry。 还有我超胖的，体重马上就到90斤了，哎呀，真是太不精致了。这个时长仅有51秒的视频，将爱炫耀的闺蜜演绎的真实又生动，引发无数热议。亦舒在《元武》一书中说，真正有气质的淑女从不炫耀她所有的一切，她不告诉别人她读过什么书，去过什么地方，有多少件衣服，买过什么珠宝，因为她没有自卑感。聪明的女人知道，通过炫耀而得到的认可与好听的夸赞，就像海市蜃楼，虽然看似美好，实际却都不会长久。要生活在别人的评价中，还是要生活在自己的快乐里？聪明的女人都会做出正确的选择，她们在外面从不炫耀这三件事：一、炫耀财富。今年的高中同学聚会，几个负责联系的同学都不约而同地过滤掉了晶晶，集体忘记通知他，因为对于去年的同学会大家记忆太深刻了。
追忆当年的同学聚会，被他硬生生变成了广告品牌的超级大秀场。席间无论是碰杯还是夹菜，他的另一只手始终挂着一个印有宝马标志的车钥匙，别人都热得脱了外套，只有他还紧紧地围着围脖。身旁的同学好心提醒他，夸赞地大叫，哎呀，你看看，光顾着聊天了，都忘了把 LV 的围脖摘下来了。一位男同学说自己家的某某区开车到饭店堵车堵了好久，晶晶立马接话，好巧哎，我新买的两套房子也在那儿，你家也在别墅区吗？怎么从没看到过你？男同学尴尬的满脸通红，再也没有主动发过言。另一位女同学感叹，一晃好多年不见，自己都老了。晶晶马上抢答，哎呀，你看我也是，用香奈儿和迪奥也盖不住皱纹了，我都丑死了。大家忙着追忆同学情谊，他忙着炫耀几处房产，拆迁几栋房子，只要有发言的地方，他就硬性植入品牌广告。整顿饭下来，他家里有几处房子，老公有几个档口，家里多少平，保姆开着什么车，每个人都如数家珍。一开始还有几个同学小声的附和，渐渐的接话的越来越少，最终变成了他一个人的脱口秀。这次聚会结束后，几个同学不约而同地拉黑了他，并且建了个小群，说下次聚会不要再通知他了。名牌、豪车、财富非但没有为他加分，成为众人羡慕的女神，反而因为炫耀而成为减分项目，最终让他成为众人嘲讽的对象。孟非说，所有的优越感都不来自容貌、身材、知识、家族、财富、地位、成就，它来自缺见识和缺悲悯。有人说，越缺少什么，越炫耀什么。真正聪明的女人知道，低调和自信才是女人最美的化妆品。她们从不会炫耀自己的财富，更不会虚荣地让自己活在别人的评价里。炫耀孩子。前一阵看到一个新闻，长沙一位妈妈和记者抱怨说，最后悔的就是让孩子学习钢琴。记者以为要么是心疼孩子太苦，还是觉得担心学习，可是这位妈妈接下来的话让无数人震惊。她苦恼地说，因为不方便携带，太难在别人面前演奏了。这句感叹引来无数热议，让孩子学钢琴究竟是为了让孩子陶冶情操，还是满足妈妈自己的虚荣心？在家长的炫耀面前，孩子的爱好与坚持不值一提，一切都要符合他方便炫耀为标准。妈妈，你是喜欢朋友圈里的我，还是你眼前的我？这个问题恐怕家长都很难回答，一直排在手机后面的孩子很难明白，明明真实的自己就站在妈妈面前，为什么他宁可花一晚上时间去朋友圈查点赞数量，热切的逐条回复，也不愿意抽出20分钟来陪自己一会儿。当孩子的爱好与选择排在了家长的炫耀便利后面时，孩子的失落与伤心也可想而知。闺蜜是标准的朋友圈达人，前几天儿子在围棋比赛中得了1等奖，闺蜜喜滋滋地对着奖状好一顿拍，立马晒在了朋友圈。乖巧的儿子看到了，罕见的一脸怒气，连问了闺蜜2个问题。妈妈，你常常告诉我，要多考虑别人的感受，对吗？对呀，你朋友圈有强强的妈妈吧？她围棋比赛没得奖，哭了好久，她妈妈一直安慰她。你这样炫耀我，强强妈妈看到了不会难过吗？闺蜜后来学习这件事，红着脸说，儿子的话就像一记闷棍，一下子敲醒了他。自己一直教育儿子要考虑旁人，要周到礼貌，却没有想到在儿子眼中爱炫耀的自己却成了孩子最讨厌的那类人。不仅自己活在朋友圈，还让孩子也一直生活在比较里，还无形中伤害了其他人。才女武艺书在高考前就在节目诗词大会中大放异彩，无数节目要采访她，可是她的妈妈却毅然拒绝。当很多人惋惜他们错过了多少个宣传孩子的机会时，武艺书却在父母的陪伴下安心准备高考，用635分的高分为高校交上了一个答卷。
真正聪明的女人从不会通过炫耀孩子来建立自己的优越感，更不会通过炫耀这个过程来传递给孩子忽视与不尊重，因为他们知道炫耀只会传递给孩子浮夸和攀比，只有平常心和低调才不会让孩子生活在比较里。聪明的女人会以实际行动告诉孩子，低调才是你最好的名片。炫耀成就。作家卢璐就分享过一个特别有趣的故事，一个非常出色的朋友是欧盟投资几百万欧元的实验室项目负责人，研究尖端课题光利润就上亿元，无论哪一条都足够他在任何场合都有充足的谈资与炫耀的资本。可他在参加一个酒会时却低调的不声不响，默默地站在角落看着周围的人吹牛。一个说我们公司准备拿融资了，一个一脸骄傲我刚从迪拜回来住了足足一个月的帆船楼，另一个不甘示弱我刚在上海买了别墅。这时酒会主办公司的老总看到朋友一脸惊喜地过来敬酒递名片，感谢他能过来。老总离开后，周围那些吹牛的人才纷纷围上来问他有什么来头。朋友只是低调地说自己就是个普通研究员，做课题和他们公司有点关系，所以见过一面而已。卢璐纳闷，为什么不趁机说下自己的来头让那些吹牛的人闭上嘴呢？朋友笑笑，在我这个年龄已经不需要别人来肯定我的价值。都挺好，大江大河，欢乐颂，这几个热播剧的原著作者阿奈虽然著作大卖获奖无数，却依然是媒体眼中的最神秘作者，不接受采访，不发布照片，就连出版社编辑都不知道他长什么样，只靠文字发声，只用作品说话。聪明的女人知道外界的喧嚣与围观的吵闹远不及内心的平静与淡然来得美好，真正睿智的女人知道肯定与夸赞只有自己可以给予自己，急切的需要别人的夸奖来包装自己的行为才是自卑与孤陋的最好体现。低调是活在自己的幸福中的秘诀，更不需要通过别人的点赞来满足自己最大的体现。聪明的女人知道真正成功的人都在忙着努力，根本没有炫耀时间。毕淑敏说，亲爱的，门外没有别人，只有你自己。如果说得到别人的认可与赞赏真的有捷径的话，那么低调的做事，认认真真活出真我，一定是你一直苦苦寻找的答案。有人说生活是快乐给自己的，不是晒给别人看的。聪明的女人知道真正聪明自信有气质的女人从不炫耀，因为低调是女人最美的修饰，不炫耀才是女人最大的修养。愿你眼中总有光芒，余生活成你想要的模样。今天给你分享的文章就到这里了，感谢大家的聆听和守候。如果你喜欢听书阁的文章，欢迎点赞和订阅，也欢迎大家转发给更多的朋友，分享你的体会。人生的旅途，让听书阁陪伴你。我们相约明天，不见不散。